徐直军在强调华为不造车，选择不分对错，成王败寇而已。华为坚持不造车，是不是太过于偏执，遭遇车企失去灵魂的担忧和不信任？华为又怎么看？如果做的还是一个500亿美金，而且把 ICT 延伸过去的公司，毛利又高，还不用天天为了销量而分心，不用为了今天买几台，明天卖几台，今天要召回，明天要召回，在技术进步、产品变化中，最终就看谁能做得到，做得到就牛。